出事了，出大事了！里头一个人都没有啊，院子、屋子都是空的，乱七八糟，跟被抢过一样。抢过一样？老爷，咱还进去吧。进去看看。那几个在这看好了，有动静赶紧进去。 县长大人，俺是贾永贵啊，找您商量事儿。县长，我听说县府要搬家，县长咋没了呢？哎，老爷，啊，老周，老周啊。 在哪儿呢？那儿呢？老周，哎呀，你干啥去？贾才，啊，你俩跟这儿干啥呢？没看见都走了吗？跑哪儿去了？嗯，小日本打到德州了，眼看着都过来了。啥？县长都把济南去了，赶紧散了吧。哎，小周，是真的？啥时候了还真的假的？我跟你说，不光是县长跑了，政府里能跑的人都跑完了。 县长大人还回来不？他还回来个屁呀！回来！哎哎，你干嘛去？哎呀，老周，你不能走啊！你走了俺咋办啊？县长大人不回来了，老爷。啊 老爷。 老爷，这都啥时候了？你咋还坐上呢？四儿，你看俺像不像县长？哎呦，俺那个老爷，你这个时候就别再发疯了，咱赶紧走吧，老爷。咱这个房子还地搬不走，咱要是真不走，日本人来了，咱真的就没命了。四儿，嗯，你还记得吗？ 那个日本特使给俺都不认账，小林啊，对呀，咋了？他那次说过，只要日本人到了宁京，俺就走马上任当县长。啊，对呀。哎呀，老爷，俺把这个给忘了。老爷，那这个样，咱也不用怕你俺债了。 这刀可不错呀！别动俺的刀，你连坐都坐不住了，你要刀弄啥？给俺吧。命可以给你，但俺这刀不行。哎，他娘的！ 你现在要刀干啥？吓唬娘们呢？
小流氓打架呢，走吧，老爷。哎，等等啊！看你那把刀，咋搞熟了？老爷，那刀长得都跟我二嫂似的。你看这哪个刀不眼熟？哎，走吧。哎，你过去看看，那把刀咋在他手里了？那帮小兔崽子，咱犯不上跟他们露脸。 咱还是走吧，别惹事。咱俩，老爷，你看见了吗？关冲，打猎大叔的那个。关冲，啊，死了！可不是咋的？咱过去看看。你干嘛去？老爷，你干嘛去？来来来，走走，让我死了！走。 你们几个欺负人家一个有好意思啊？关你屁事！俺跟你说，少管闲事啊！就是。告诉你，饭好吃，闲事儿不好管。你跟谁说话？跟你。你跟谁说？就跟你。你跟谁说？ 我大胆小子，兄弟几个弄他！你敢？来，有本事，开枪，往这儿开，还没王法了。来啊！哎呦嘿，跟爷俺比混蛋是吧？好啊，今天是俺第一天做县太爷，就拿你们几个积极起。 哎，老爷，就这几个小王八蛋犯不上。闪开！俺今天要好好的教训教训他们，为民除害，替天行道。就你，县太爷，哥们儿打！ 你俩给我听好了。 只要看着咱老爷要吃亏，直接拿枪就打了。是。老爷，打得好啊！ 站不改名，坐不改姓，俺姓贾，警告你啊！从今往后再敢欺负人，
你看看，这伤口都化脓了，都臭了，咋回事啊？贾三爷，啊，啥都别说了，别动啊，三儿，哎，赶紧把马牵过来。啊？哎，老爷，不是不是，你先回去，关大侠，您放心，我一定给你找最好的大夫给你治。放屁！我是把关大侠请回家去，去治伤。老爷，请回家呀！啊！你的好意，俺心领了。俺学艺不精，没打赢，给你丢人了。是死是伤，俺自己受。定金，俺已经退给府上了。哎呀！都啥时候你还说这个呢？好，俺知道了。啊，你仗义，俺姓贾的不能拘谨。啊，俺都找你好几天了，终于把你找到了。走，跟俺回家。啊，贾三爷，贾三爷，俺都成这样子了，俺没脸跟你回去。老爷，你看你，你看你，老爷，你这是干嘛呀？你这个时候就别再仗义了。你看他都这个样子了，带回去养好了也是残废。滚！老爷，滚！关大侠，你是打擂台受的伤，俺敬重你，是条汉子。不管你将来啊是否残疾，俺都养你一辈子。贾三爷，所主，就眼前的麻烦，俺想听听你的主意。说吧，说吧，门叔让你说你就说，咱一块商量商量。中，那俺就瞎说了。这次这个白眼狼吃了大亏，咱们又差点把他摁趴下。他肯定不会罢休，肯定会来报复的。你估摸多久？可能很快。你咋知道白眼狼很快会来呢？现在这官府没有了，没有了法律制约白眼狼，你说他还怕啥？他肯定会搞秋后算账。要不，文叔，俺还是出去躲躲吧，省得连累临安寨。龙生，这次不同以往啊。现在已经不是你一个人的事了，小到明安寨，他到寺里发现，大家和白眼狼斗到这个份上，已经没有退路了。所主，啊，你觉得白眼狼？我们应该怎么防备他？说道说道。门叔，俺觉得咱们宁安寨应该有自保武装力量。龙生，你咋想？俺觉得挺好，与其咱在这儿待着，等白眼狼来打咱们，咱不如拉队伍先去揍他。话是没错，拉队伍没那么简单，可咱谁都没干过。门叔，这个倒不难。
老百姓图的是安稳，谁也不愿意把自己的孩子往战场上送。自古服役都被人们视为苦楚，我们不能把老百姓往苦海里推呀。这事儿不能由着性子来，再琢磨琢磨吧。三儿啊，关冲安顿好了？安顿好了。俺最看重关冲的就是讲义气。刀枪好买，人心不好买啊！也想干番大事，身边没几个亲信不行啊。三儿，你小子想啥，俺心里知道啊。放心，你在爷的心目中最重要。老爷，俺知道，你啥都不用跟俺说。三儿啊，啊，你再想想，啊，这宁静地界还有谁能跟俺抗衡啊？干啥来？俺呀，是来找恁七爷来了。小风把你给吹来了，哎呀，七哥呀，咋地？牛气，手还是这么硬啊？哎，四哥，四哥，来来来来，哎呀，来吃。哎呀呀呀，行了，不吃。七哥，八弟，他不是不给咱富贵吗？没事啊，这回俺来呀，俺给他带富贵啊。这年头啊，啥都不缺，就缺富贵。叔叔，您也知道，俺老爷现在是为国分忧，为民出力，在这个县城成立了宁津县联防民团。俺现在是啥呀？人多将广，兵强马壮。俺就寻思，你说咱哥俩也不能老这个样，那长久下去也不是个事儿啊。咱来入个伙，以后啊，咱哥几个一块儿，大碗喝酒，大块吃肉，大秤咱分钱，咋样啊？哥，俺看行啊！啊，四哥，三儿啊，啊，你能来，说明你心里还有俺这个弟兄。不过入伙的事儿，俺看就算了吧。哎，七哥，为啥呀？
俺和老八手下这些弟兄，没有一个是安分守己的。万一坏了你家司令的规矩，俺怕老四你中间难做人呐。哎呀呀呀呀，没事啊，七哥，咱兄弟们之间好说话。 贾司令，可不比咱们弟兄啊！这样吧，你回去替俺和老八谢谢司令，就说俺这些小鬼儿入不了他的菩萨庙。七哥，走啊，好着呢。喝，哥。 七哥说说，七哥，三儿啊，俺薛旭荣这么说了，你就不要费心了。七哥，再商量商量。慢走，咱再考虑考虑。没考虑了，不远送了。七哥，八弟。 难告辞了，走。哥，这老四热脸贴在你冷腚上，也够难受的。哼，净想美事儿。这年头。 宁做鸡头不当凤尾，这姓贾的想吞了，俺还想吞了他呢。没那么简单，那个白眼狼可是属王八的，咬着可就不撒嘴。再说了，他有钱有势。哼，我看这事儿完不了。这倒是，不过。 咱就是把自己卖了，不也得讲价吗？哥，你脑子真快！哥，喊啥喊？洗着破衣裳累死俺了，你看看，洗的手都伸不开了。 玉茹啊，这个衣服你得给它摊开。呀，哎，这是俺的衣裳啊！俺好好的一件衣裳，你给俺洗成渔网了。渔网好，你捕鱼的时候还能当渔网使呢。你这可捕不了鱼啊！你看这窟窿比渔网还大嘞。俺这是一件新褂子，你赔俺。赔啥赔呀？ 得赔！俺娘一年就给俺做这一件新褂子，你必须赔！赔啥赔？赔啥赔？你赔啥不赔？赔啥赔？赔个棒槌！笑啥笑呢？呸！他娘的什么玩意儿？给脸不要脸！拜把子兄弟，我呸！ 娘，你先喝点水。二郎，小心！嗯。你别这么大人呐，你！兔崽子，你是宁安寨的吗？俺跟你说。 俺老爷在招兵买马，等俺弄齐了人，俺就去弄死那宁安寨，使劲的打！站住！干啥？要干啥？俺去剁了他！剁了他！剁了他！不行，不能追！ 二愣娘腿都给打断了，你看看二愣打成这样啊，那玩意儿就该死。反正现在没有王法了，咱干脆
老账新账一起算了，啊，为民除害得了。你冷静一下。你没听二愣说啥？白眼狼现在正在干什么？正在招兵买马，干啥？就是专门对付咱们宁安寨。他们没来，你们倒自己送上门去了。那怎么还忍啊？啊，这口气忍了多少年了，还忍啊？早点弄死他就完了嘛。就怕你弄不死他们，你先死了。死了就死了，死了一个够本，死两个还赚一个呢。爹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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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手！都不怕死是吧？那好，那俺也喝出这把老骨头，啊！玉茹，回去，拿上那把沙枪。顺风，回去，叫上你爹、你爷爷、二愣，驾上车，拉上你娘。大虎，套上车，叫上你爹、你爷爷、狗蛋，叫上你娘、你爹。你们都赶回去，把宁安寨老人都赶请出来。咱们宁安寨和他们贾家死拼到底，同归于尽。走吧，走啊！愣从，愣从。真是求人不值钱呐！老杨，老姚，别生气啊！这个样吧，俺明天再去找他们去，俺再跟他们说说去。去啥？不去！这两个兄弟还真把自己当娘娘了啊！娘娘死了，皇上就摸老婆？老杨，不给他这个脸！你不是也说了吗？咱两家，咱家加上皇家大山人，咱两家都打不过他们呀！真是个笨蛋啊！俺不是打阙家兄弟啊，俺是打宁安寨啊。如今宁安寨啊，没有枪，只有几个薄刀，哎，还有一个梁永生。俺就不信了，凭俺几十好兄弟还有枪，打不过他梁永生。哎呀，老爷，你看俺把这个事儿给忘了。没错，老爷，没了他张屠夫，俺照样还是得吃带毛的猪。老爷，那咱啥时候打宁安寨啊？择日不如撞日，撞日不如吉日。明天就干，打梁永生一个措手不及。子儿，带两通人员，连夜去把大丫、二丫的给我招来。啊，明天一早就血洗宁安寨。永生哥，兄弟们，这门叔说的一点也不差。既然这白眼狼做好了准备，咱要是这样去报仇的话，咱不但伤害不了他们，反而白白搭上了性命。这仇是要报，白眼狼也该杀，但不是盲目的去送死。去也去不了，打也打不成，你说咋办？司令，
里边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连狗都不叫，会不会有炸药？啊，对呀。你提醒的对啊。咱看这样，你带一票人从右面进去，刘二，你带一票人从左边进去。啊，俺走中间，这次要彻底的灭了宁安寨这帮刁民，弄死他。嗯，四儿，再留下几个兄弟守住大门口，防止他们的残兵败将狗急跳墙啊。好的，老爷，俺知道了。精神着点，好。有办法！有办法！有办法！是石慧芬，石慧芬！都他娘的别开枪，别伤了自己人！还是觉得不对劲啊，老大，啊，里边没人，没人，你们都给俺学摸着点，小心着点啊。好。
俺哥那边保不齐是打起来了，保持警惕啊。哎呀，哎呀！轻点儿，给俺打开，给俺打开，给俺打开啊！哎，轻点儿，轻点儿，哎呀，轻点儿，轻点儿，哎呀，给俺扶起来，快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你娘，人在哪儿啊？给俺找人去，咱们有事出来说呀，明人不做暗事，咱出来说说呀。
了。